我这个脊梁骨都冒汗了，为什么呢？这椅子还配合我这个音乐的灵异，我天哪！更诡异了，我的妈呀！学音乐啊，到一定阶段的朋友都知道啊，莫扎特的曲子尤其难弹，难就难在他虽然被奉为是童真的代言人，但是事实上啊，人打小就开始巡演的莫扎特根本就没有童年，但是呢，又不得不表演童真，这种独特的人生境遇和体验呢，表现在音乐当中，就呈现出来了一种貌似天真却又忧郁，既纯真又沉重，总而言之呢，就是极其复杂而让人无法真正感同身受的风格。那我们这期呢，就要借助一下不同演奏家的演奏莫扎特的版本啊，来开箱测评一下莫扎特到底能有多少种打开方式呢？所以啊，包括啊大朋友、小朋友，或者是青葱家长家里的琴童，如果现在正好在攻克莫扎特的时候遇到了难题，那就非常欢迎，一定要看一下今天这期节目，我一定会给大家非常大的启发。我们要知道啊，1787年的时候，莫扎特已经31岁了，距离他35岁辞世也不过就剩下4年的光景。此时的他呢，生活困苦，正忙于《费加罗的婚礼》等等经典歌剧的创作，有别于儿时那种仿佛天真烂漫的风格。此时的他呢，是超越个人苦难，审视人生，甚至更加哲学性思考的人类终极的疑问，都被他一股脑的写在了他的这个创作当中。那我们今天听的这一首钢琴曲 A 小调回旋曲，就是在这个期间创作的。首先呢，我得跟大家介绍一下啊，回旋曲，你听这名儿，顾名思义，它得有一个东西不断在回旋，是什么呢？就是这首曲子的主要旋律的部分，或者我们可以叫它是主题。它出现这个主题主旋律之后呢，它就会中间再插进去一下其他的乐段，这就叫做插步。所以你就会看到这首曲子整体的结构呢，就是 A B A C A D 哒哒哒哒哒。琴童小朋友们肯定知道，平时咱们弹的很多回旋曲一般都是特别欢快的这种气氛，但是莫扎特是吧，他肯定是不走寻常路。待会儿大家听一听就知道了，这个莫扎特的这种剑走偏锋是吧，这种独特性它来自于什么？他复杂的性格特点和他内心的情感。而且呢，大家要想一想啊，他是个被大家都公认是个天才，那么小大家就公认他是天才了，他得怎么着啊？他得学会不直抒胸臆，就是他不能老老实实当个孩子，不能让别人觉得说他是个孩子，所以他就养成了这样的习惯，隐而不发。所以大家对他的这种描述都是那种，你看那视频里头他就哈哈哈哈突然就大笑，你说一个正常人正常的情绪表达，他肯定不是这么突然的和这么夸张的，对吧？所以他用这种大笑，其实我觉得也是在给自己洗脑，就是让人看上去他是非常乐观和这种傻笑天真的，是吧？但是实际上并不是这样，他创作的很多音乐中都能感受出来，尤其是我们今天要听的，在他相当于他的晚年创作的这个音乐，那更是这样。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有很多的大师大钢琴家，人家都说问什么最难弹，莫扎特最难弹，他难弹的不是这些音符，也不是这些技巧，就是这种复杂并且冲突的情绪，它是非常难以表达的。所以我们今天呢，我们就主要开箱这个主旋律，这个主题。没骗大家吧，这一听这还是莫扎特吗？这莫扎特不都是那种特别开心的快乐的天真浪漫的吗？这怎么还忧郁上了，对吧？那色彩都不明亮了。大家也能理解，就是绝大多数的这个钢琴家呢，在表达莫扎特这首曲子的时候呢，跟大家的体会和感受是一样的啊，所以也都会处理成是忧伤的
对吧，忧郁的这样一面，甚至呢很多时候还会放大这种悲伤和痛苦的情绪。那我们刚才听到这种不同的演奏家他去演奏的，他根本的差别在这首曲子上呢，无外乎就是来自于这种忧伤的情绪的浓度。你像内田光子，你一听他弹的呢，其实就像他这个人一样，你看他照片都能知道他就是那种比较稳定的情绪的人，你一看都非常理性客观，这种就是没有过多的这种情绪的变化，也不太会去添加很多个人的情绪色彩。这要是忧伤也是淡淡的忧伤，就跟同学们平时这班级里头那种好学生一样，很认真。要么大家一贯都在评价他演奏的莫扎特那都属于教科书式的演奏，那什么意思呢，用咱们现在的话术说，这就是高冷的大神，是吧。但是一对比第二位这霍洛维茨，这要在班级中就是你们班那种特别不乖的学生，哎，让老师是又爱又恨啊，非常有个人风格，你一听就知道是他，那个人情感就非常浓烈了，是吧，顽皮不羁，幽怨，孤独，清冷，任性不羁，等等等等，所有这些个人的色彩你就能够都听出来了。当然啊，就是以上两位他们都是没有脱离个人的经历和个人的这种个性吧。那就像绝大部分的作家，他的创作动机和灵感都来自于个人的经历，很少有作家能够超越个人的经验和体验创造出来一个全新的文学世界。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开箱一个版本啊，希望让大家来体验。盲盒开出来一个非常惊艳的，是吧，稍微敏感一点的人听到他演奏的这一首曲子的时候，你肯定感觉出来了，跟我们以往的说我们基于个人情感表达的东西是非常非常不一样的，但是我又找不到词去形容，哎，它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一种什么样的感觉。这就是因为它已经超脱了个人或者世俗情感，你甚至一时间找不到情感的描述词去描述它。我来试图形容一下，我觉得呢，其实它这个里头啊，并非是个人的情绪，是悲伤还是伤心，它其实是一种非常，有一种甚至荒诞感，或者是一种诡异的、神秘的、不安的情绪，是这样的。它并不是说在单纯的诉苦或者是悲伤，而是一个人呢，已经在人生倒计时的时候，我们那个时候能够超脱个人的遭遇，俯视和回看人类的宿命，面对那些无常。有些许的无奈，还有悲悯，又不得不自嘲。你没有权利选择人生，只能将分配给你的人生角色尽职尽责地演到谢幕。所以它有一种荒诞感，它有一种神秘感，它有一种超脱个人情感的一种啊，我们说悲悯也好，所有这些东西也好。当然我相信也有一部分人说，你说这么半天我咋没听出来这些东西呢。我们刚才讲，不管是内田光子、霍洛维茨，他在演奏的时候，为什么说他倾向于个人的一种世俗的表达、情感的表达，忧伤。对吧，你能听出来这种情感的流淌，忧伤的情绪是在不断不断蔓延。那如果说要是渲染的再浓烈一点，有些时候我们就会强调这种悲伤的情绪，那就稍微的再悲伤一些。对吧，这就是浓烈度的区别。尤金娜就是我们刚才在最后听到的这一位非常不一样的钢琴家，他演奏的这种诡异和这种荒诞，你看他第一个音出来就不一样，然后才开始，啊，人家还是。是不是无奈，就是那种一唱三叹，是吧。所以他给你的体验是非常非常丰富的。我第一次听到的时候，我也找不到形容词，我也找不到
就是能够非常快速对应上什么样的一种情感，它就是一种非常新鲜的体验。打第一个音出来就是我说那种荒诞感，那种引起你注意，就好像什么东西突然乱入了。所以它是完全完全跟我们的经验相反的一种表达方式。我对这首曲子的感受，我其实是能够感受出来，像尤金娜在演奏的过程中他突出的一面，就是那种无奈、荒诞、荒谬，甚至我觉得这个东西跟我们现代人的体验是很接近的。前段时间我看有个美剧 Severance， 我不知道怎么翻译，就是隔离术，就这个里头的这种分裂荒诞性其实和莫扎特我认为他有异曲同工的地方。我这个脊梁骨都冒汗了，为什么呢？这椅子还配合我这个音乐的灵异，我天哪！更诡异了，我的妈呀！大家有感觉出来，我们一开始没有感受出来的这种诡异和这种超越个人情感的一种体验吗？是吧？我们从普遍的大家那种演奏中不太能感受出来啊。这个都是你说他就是个人情感再悲伤一点或者再不悲伤一点，但是尤金娜其实给了我们一个完全不一样的视角去看待莫扎特在他人生倒计时的时候到底是在用音乐去表达什么和去探索什么。我觉得一个人在那样的一个状态下应该不仅仅只剩下个人的这种忧伤或者不忧伤这么一件事情，因为我们每个人人生会经历的不同阶段其实每个人都在经历，只是有一些人永远都停留在本能式的表达。但是我认为不光是莫扎特，就是所有的这些非常伟大的音乐家，尤其到了他们人生末尾的时候，他们所去触及到的和试图去企及的世界应该早已经超脱了个人情感的表达。所以我才会觉得尤金娜的这种表达是尤为尤为难得的，就是能够脱离个人的情感，脱离本能去表达。所以我们这么一比较啊，即便是霍洛维茨我们认为大师，但是我认为他在这样的音乐处理起来其实也依然在我们的认知范围之内啊，就是说对于忧伤的表达有多好。我们今天听到了尤金娜的版本，我觉得让人耳目一新，因为它是我们从来没有听过的，所以这是最值得我们每一个热爱音乐的人珍惜的时刻。然后如果我们尝试一下用莫扎特那个时代的乐器演奏这首曲子，我们可以来听一听。听完之后我想必你更加容易能理解，更有益于表达出来。原因也在于其实我们钢琴啊作为现代的乐器也更加适配的是现代更加塑料或者说已然粗糙很多的这种人类的情感。很多时候我们听到的，尤其拿钢琴的音色，尤其是现在的人去拿钢琴的音色演奏出来的，其实很多时候是千篇一律的一种加了滤镜的加了磨皮的这样的一种很不真实的感觉。我觉得大家能够理解，就是我们现在学习和理解的音乐很多时候都是一个样子，有点食之无味，就是因为它确实被加了一层又一层滤镜之后，好像那些最难得的褶皱都被磨平了，所有东西听起来都一样的光滑完美，但是却唯独缺失了真实的美好还有力量。所以如果你呢也想体验一下啊，像今天一样的这种耳目一新，哎，你说我这感觉太好了，我还想体验更多，可以联系我购课啊，让我们一起能够搭上这个音乐的时光机，
去感受、聆听、体会那些真正能够触动我们的真实声音。所以今天我们在讲莫扎特的打牌方式有多少种，我觉得我们每一次听一首曲子，其实都像一个开箱的过程。我们最期待打开箱子的那一刻听到的东西，是我们就像今天听尤金娜一样从来没有听过的东西，非常独特的东西。尤金娜能够表达出来的这种独特的感觉，这种与众不同，也源自于尤金娜个人的人格特质，就是我们一直在强调的乐如其人，人如其乐，这一点是骗不了人的，也没有办法伪装。尤金娜是前苏联最不为人知的演奏家之一，他学生时代呢就皈依了东正教啊，并且呢笃信教义，因为他的收入呢往往都用于扶贫济弱，所以他一生都贫困到啊，这个尤金娜晚年连架钢琴都没有。据说朋友们啊帮他筹款修补了莫斯科凛冬破烂的门窗，但没过多久啊却破烂如初，原因就是尤金娜送给了比他更需要的穷苦人。而在信奉无神论的集权统治下，敢于像他一样坚持宗教活动和宣扬教育，以及不畏强权为帕斯捷尔纳克等遭遇不公正待遇的艺术家发声，这本身就是一个传奇。更何况一个更加隐秘的传说，就是说斯大林此生最喜欢的演奏家就是尤金娜。即便收到了尤金娜痛斥自己的信，斯大林罕见的啊不为所动，甚至呢在他去世的时候播放的依然是尤金娜的莫扎特。了解了这一点之后，我就更不难理解为什么尤金娜的演绎会如此的与众不同，带给人这种新鲜感。因为他让我们得以窥见同样作为人类，他在克服了某种人性的弱点之后的执着和光辉。他没有趋利避害的本性，而是用悲悯企图融化照耀你，就是我们缺失的炽烈的有着超越人性的神性光芒的视角和情感。也正是因为有着超越凡人的上帝视角，尤金娜更能读懂莫扎特曲谱中隐藏着的人生秘密和困顿。恰好他又是一个有着拯救者人格的无私者，因此他对莫扎特的处境和困顿抱以温暖而恰如其分的回应，看上去就像两个超脱凡俗灵魂穿越时空的彼此慰藉。以人性而言，尤金娜是一个战胜了恐惧的人，展现给我们看如果人类没有恐惧，如果我们超越自己，将会如何看待失败、痛苦和困境，以及面对他人的困苦又会如何温暖和治愈。从传奇的角度来看，即便铁血如斯大林也有他超越人性以及脆弱恐惧的一面，从这一点而言，他或许发自内心将超越人性并最终选择放大人性善意的尤金娜视为了同类和知己。他在被尤金娜劫难的时候真正感受到了人格的平等。